是什么样的勇气让我下着这个大雨也要来到这个村庄？你看风大到树都吹倒了，我还来，因为今天这个呢是爱妻狂魔，他说他的老婆生日快到了，而且呢又是一个粉色的爱好者，床单、衣服、鞋子、包包全部都是粉色的。那今天呢，我就要给他找一颗像仙女下凡一样漂亮的粉蓝宝。听说我这个马甲手里面有，我就立马赶紧过来啦。Hello， 马甲，你去哪里发财去啦？哦，飞机发财去了。哦，打棒球是吧？还是会享受生活的。看看他给我准备的粉色到底够不够仙女？说是跟我一样漂亮，说。来看一下，哇，真的很漂亮哎！哇塞，这个好火热啊，都有点像红宝石了，但它其实是一颗热粉色来着。另外这颗有点像高尔夫球棒，然后这个的颜色就是那种鲜鲜的、淡淡的粉色。马甲 ，Kia 的啊，80万，打出2000万。你的心太毒了，我哪里有2000万？你看我的鞋子都快要坏了，我都没有钱买啦。2000万只有把这个头套套起来，然后这样子去抢。马甲全部一起30万。No， 小东西滴滴捏捏的，我的。这个都贵。我知道，如果卡拉不混带，我都不谈的。平时我都是收大大的宝石，这个小小的我都不收的。啊，杜格浪，他们比溜是这样子比的，我们比溜是这样子比的。马甲，下次这样子比就可以了。多少？你看还是教不会吧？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。你看这个像什么高尔夫球棒啊？那么小能干嘛？马甲加5万，35。No， 还给你，我还要去打磨啊。50万呢，40，爱卖不卖，不卖走了。还要商量一下，怎么说？不卖走了。哎呦，这个蚊子叮死啦！哟，这个呢，煎饼果子来一套。我说40万，你说卖。主打一个开心，钱不钱无所谓是吧？最终只花40万就射下来了3颗小精品。那咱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拿去切割，看看切割出来到底能不能惊艳到你。Let's go！ 他是不是脑子有点毛病，跟我一样？原来被人把爱意藏在珠宝里的感觉，真的会甜到心尖里，不大不小的，刚刚好贴在锁骨窝的位置。低头呢，就能看到它像一滴凝固的粉紫晨露，温柔的不像话。宝友说啊，当他老婆得知他要送给他一颗粉蓝宝的时候，高兴的热泪盈眶的，瞬间感动的眼泪都要掉下来了。果然，被爱的人这样放在心上，本身就是最浪漫的礼物。这颗的颜色真的是老天爷赏饭吃，不是那种夸张艳丽的粉，而是带着淡淡的光晕仙女粉，非常衬肤色，日常戴起来既不会太抢眼，又让人移不开视线。懂行的宝友们都知道无烧这2个字在财宝圈里面的金贵程度，它不用刻意的修饰就足够让人心动。有没有姐妹跟我一样对这种粉粉嫩嫩的宝石简直毫无抵抗力啊？宝友们，今天这2颗仙气满满的粉蓝宝，你们更偏爱哪一颗呢？